说了不下3遍，咳嗽、嗓子疼，我从来不开消炎药。菜市场捡一点南瓜地，在家煎蛋搭配煮水喝就行了，不花钱，还没有副作用。《本草纲目释疑》就记载，南瓜地解毒利咽，专治喉痹咽痛，是正儿八经的免费宝贝。不管你是感冒还是流感，中医上一般都是抵抗力差，让外邪占控制，伤肺了。除了嗓子疼，鼻子一般也会一起烘热难受，口干舌燥，咳出来的痰又黄又稠，老是粘嗓子，这种就是肺热。有的人大便也会比较干结，调理呢，兄弟姐妹们就记好我这个土方子，老太爷爷传下来的，很实用。取一个南瓜地，搭配一个雪梨，3克的金银花，一起煮15分钟当茶喝，每天1次，坚持3天，既能清热解毒，又能运肺止咳，赛过一堆的时髦药。大伙儿都记下了吗？张教授分享不为名利，只希望老祖宗的好东西别失传了，看到的朋友不妨试一试。